利用今天的时间跟大家来聊一个话题，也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你们经常说某某人往生了，某某人往生了，你们把这个人只要一死就说往生了，到底是不是真正往生了啊？那么这个我们今天讨论一下，怎么样才能真正的往生。因为往生是一个专业的名词，所谓往生就是往生极乐净土。那这极乐净土有很多净土，不是只有一个净土。大家熟悉的西方极乐世界是其中一个，比方说东方药师琉璃光佛，那么这也是他的净土，琉璃净土跟我们也是有缘的。那么还有呢，大家比较熟悉的就是弥勒净土啊，弥勒净土离我们比较近，他在这个兜率陀天啊，这个也就是欲界的四重天的这个内院里面啊。所以是大家要知道这个净土是很多种，往生啊是往生极乐净土，各种诸佛菩萨的净土叫往生。那么我们佛教徒经常错用这个名词，说某某居士往生了，某某大德往生了，那这个叫打妄语。为什么叫打妄语？就是没有往生，你放弃救度，特别是在49天之内啊，他没有往生啊，尤其是在刚开始这个他的神识还没有离体，刚断气的这3天，或者是后来的3期21天里面，甚至是49天的中阴里面，那么我们以为他往生了，放弃救度，实际上他没有往生。那么这是一个对这个修行者的一个啊很坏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今天呢，利用这个时间呢，跟大家这个讲一讲，怎么样才能真正的往生。这个往生西方极乐净土这部经呢，叫《佛说阿弥陀啊经》啊。那么还有一部经呢，叫《观这个无量寿经》，就是又叫《16观经》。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大乘无量寿经》，又叫《清净平等觉经》啊。那么这三部经里面是释迦牟尼在49年讲法中讲到的，这个有这么一个事件叫极乐事件。那么据我们这个佛土有10万亿佛土啊，那么10亿佛土那么远的一个地方，有一个净土世界叫极乐净土，是西方净土。现在有佛叫阿弥陀佛在讲经说法。这个西方极乐世界是以阿弥陀佛在因地修行的时候发下的48大愿力，由此愿力成就的。那么这个就是大家熟悉的西方极乐世界。当代弘扬西方极乐世界往生法的一个大德，咱们新加坡人、南洋人都不陌生，就是净空老和尚啊。今年他老人家90多岁了啊，我学净土法门也是从他那里学的啊。那么这个他十分的了不起啊，那么在他的有生之年极力的弘扬这个净土法门。可是大家业重，老和尚是费了老大的劲，但是我们业重。我最近因为要给大家讲课，所以是我在看他讲这个阿弥陀这个要解，这是偶益大师的啊，阿弥陀经要解，偶益大师的。那么净空老法师当年还年轻，一开始弘扬净土法门的时候，他就讲这个阿弥陀要解啊，实际上把这个净土法门的窍诀和一些这个要求
注意事项，他在这个要解中都讲得特别清楚。但是我们业障重啊，你看了这个，听了老和尚的这个讲经，你没有入心啊。不是老和尚就教你现在这个方法念啊，很多人现在念，天天念，有的人还规定遍数，我一天多少遍数来念，好不好？好。但是你有没有用窍诀，也就是老和尚在经中讲，在这个讲经说法过程中讲的窍诀，你有没有掌握好？是是，师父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我们业障重啊，我们今天连网上的听众可能有两三百人在听啊，现场因为受疫情的限制，我们有50人在听。那实际上这个法门实在是太好了，那么并且是真正如法，如法这是很强调的一个部分，如法念佛，如法修净土法门，必定往生极乐净土。这是给大家一个回答，就是我们的题目是告诉你，念佛必定往生西方极乐净土啊。那么今天我们就把老和尚讲的一些窍诀和我自己实证的一些窍诀，那么在这公开，希望能够帮助大家破障。这个障不是别人在障你，是你自己的业障，自己的业力，自己过去七辈子从七世父母这个有的身体然后形成的业障，通过阿赖耶识带到今天。那么七辈子之前业障有没有？有。但是障碍最重的那么就是这七辈子啊，我们叫过去七世父母要度，因为你身上有他们的基因叫 DNA。 那么今生父母也给你 DNA， 所以说我们的业障一开始你起心动念障碍你的是今世的业力障碍。我们基本上念佛法门的修行者大部分都是中年老年人往上的，尤其老年人，我劝大家精进念佛，发愿往生，并且必定能往生。你如果把我们今天这堂课的这个窍诀掌握好，那么你必定能够往生啊，并且是预知时日啊，就是不要死的哎呀妈呀的跑医院里去往生。我们中国有一位老太太，这个昨天往生了，往生的时候我观了一下很殊胜，她一辈子这个到后来接触这个佛法以后就发愿往生啊。那么前几个月这个一个缘分跟我接触上了，接触上他念佛念错了，你们念佛很多人也念错了啊。那么我就传了他一个窍诀，叫念佛入心念佛啊，这个不是用口念，不是用自己的大脑念，要入心去念啊。他就很虔诚的啊，去用心去念了几句，我一听入门了，进去了啊。因为我们死的时候是往心内死的，不是往外死的啊，是回到我们的心中心。我们原来就是一个小点儿，小到什么程度，你就是一个卵细胞嘛，对不对？所有的我们人都是一个卵细胞，卵细胞多么小，现在眼睛根本看不到的，要用高倍显微镜才能找到它的。但是你就是那么小点儿啊，你要回到那个小点儿里面的一个小光点儿，那是你原始的善根。我们在阿弥陀经中讲到，佛陀讲到这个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往生者，那大家没找到自己的善根。哎，这个少不是多少的少，是遗漏了，你做事情少了这一个材料了，
你这个炒菜少了盐了，就是没放盐啊，这个叫少善根。少善根就是什么？你迷失了，你没有找到自己的善根。这个善根是什么？这是你的灵根。什么叫灵根？就是你原本是佛的那个根，你是那个种子。什么是善根？善根你是佛种。谁说的？释迦牟尼告诉我们的，我们自己还不相信，但是他老人家说，众生皆有如来德相，皆堪作佛。你看我们的导师啊，我们的本师释迦牟尼佛上去就告诉你，你有灵根啊，你有善根，这个善根就是你的那个不死的名点，就是你的金刚身，就是你的金刚种子，就是如来种子。是不是我们要让这个种子开花结果，我们就可以往生极乐世界了。如果你少了这个，你这个炒菜不放盐很难吃，你念佛不念根儿，就是很难吃，就跟炒菜一样，你少了这个。所以是大家都知道持名念佛很重要，但是你只持名没念佛，持名是什么？哦，四字洪名，六字洪名，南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是四字，南无阿弥陀佛，六字洪名，这是持名。持名的目的是干什么呀？持名的目的是干什么？说是你别忘了，这个师父教的这个方法叫持名念佛，不是教你持名，后面很重要，念佛，你持名念佛了没有？他说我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不是念佛，这叫喊佛，这叫口里喊佛，你这叫什么念佛？这个有一次我带我的小女儿，这个那个时候叫宝荣，你们可能有认识她的，去逛商场，我们夫妻两个带她去这个商店，当时带了几个小孩都去了，这个看着孩子都跟着进了商场，我们就去给他们挑衣服挑鞋子，结果挑着挑着一看，哎呦怎么少一个宝荣不见了。这个我太太一紧张，哎呀，因为这个新加坡还好没有抢孩子偷孩子的，在中国这就一辈子你找不着了，就被人家卖了，给你拐跑了，这吓得到处喊宝荣宝荣，也不管商场人家怎么样，我就喊喊了就去找，找不着急呀、啊、找不着，喊他的名字了，就像你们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来了没有，阿弥陀佛应了没有，是不是你没应你就没见到佛，他没应你就没见到佛。说女儿你喊不着，为什么？他那个时候还小，也不太懂事，但是他这个也挺乖的，他这走迷路了嘛，我们在商场，他出去跑别的商场逛逛，找不着爸妈了，他刚好在一个家私店里面，然后看有沙发，人家坐那儿了，坐那儿呢，这哇喊，哎，他硬啊，我在这儿，哦，我一去看，哦，女儿在这儿。所以说你们持名，持名是把佛喊来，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你找他干什么？我要皈依你，南无是皈依的意思，我依靠你，我不能没爹娘，叫如母一子，是不是啊？如子一母，我们把阿弥陀佛当成老娘，对不对？老娘丢了找不着了，你喊他，喊他是为了他力和你相应，就是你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一听儿子喊他，这嗨，老娘在这儿，你过来，哎，见到老娘了。所以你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来没来？没来，没来，他力不相应。那你再怎么喊也找不着他。说是我们持名是干什么？持名念佛是为了念佛，念是什么？心上成相，意念的念，当下心，是当下心，当下心，念佛的念没有口子边，你们千万记住，念佛的念有没有口子边？没有，念佛的念是当下心，今天的心，当下心，
当下心。此心是什么心？是你的八十心还是你的真心？如果是你的大脑里想佛，就像我想女儿，女儿跑丢了，我想女儿，女儿就出来了吗？我坐在那儿想想女儿，我不用找，嘿，我现在想宝荣，宝荣就来了，是这么回事吧？你再想想几天，孩子不见了，被人拐卖跑了，你在那大脑想佛，佛就来了，不行。所以你口持名，心持名，目的都只有一个，念佛，把佛给什么找来，念到来，这个念是心上成下。因为阿弥陀佛没有我们这么一个肉身，他是这个法界的发报化三身成就的实有佛，实有佛，不是你们以为的只是心里觉得有这么个佛，他实际不存在，不是，他是实有。在我们修行中有圣亦有毕竟空，毕竟空是什么？我们所有的法界是空性明体，是没有任何东西的，所有的东西都在法界中，万法因缘生，有因有缘生出来了，就像种瓜得瓜，种豆得豆一样，有这个种子种，然后因缘成熟，生出来了，长出来了，万法因缘生。那这个因缘没有了，还从因缘灭。这是什么？这是圣亦有。圣亦有是在毕竟空的明体上，空性明体上生起来的，就像在土地里生起黄瓜，长出黄瓜，长出这个土豆，是从空里面生出来的。原来是没有土豆，原来是没有黄瓜，你只要点种，有种子，有这个因，有浇水，有阳光，有这个缘，哎，空里面长出土豆来，空里面长出西瓜来。啊，那么我们的空性是个明体，这个土叫常寂光土。我们生活在哪儿？生活在常寂光土。我们所有的众生，这个桌子，我们作为人，我们所有的众生生活在哪儿？生活在常寂光土。常寂光土是净土。我们生活在净土世界，我们为什么不知道自己生活在净土世界？因为你的心念，因为你的心念，你的心念觉得自己是凡夫，说是你就生活在凡圣同居土。为什么你生活在凡圣同居土？那我心念我是凡夫，我就应该在凡居土就对了，没有圣。不，你那儿有一个种子是圣种，就是如来种，那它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不是你一个躯壳里面装两种东西，又装着凡又装着圣，懂不懂啊？凡是凡夫，圣是这个圣种，叫如来种。是不是我们人一生就是一个四土同居土，就是凡跟圣同居的。那么我们什么时间能够进去常寂光土呢？你经常进去，你不要以为你这一辈子你就是一大凡夫，你没有进去过。任何凡夫都离不开常寂光土，因为他尽虚空变法界无处不在，你怎么会跑离常寂光土了呢？你是在常寂光土里迷了，你在这里面你觉得你不在这里面啊，所以这就变成凡夫了。这就要有盖，有盖章，这个被财色名食睡牵着跑了，被贪嗔痴疑慢五盖盖住了。你把这个盖头揭掉，把贪嗔痴疑慢空掉，没有，你再把财色名食睡的追求牵绊欲望给它扫空，你当下发现你就是清清明明，无欲无求，前念一段，后念未来，当下一念清净，阿弥陀佛，你现在就是阿弥陀佛，你现在就是佛。
说一念觉，一念佛，一念迷，一念众生，念念觉，念念佛。说是这个念是念头的意思，说是念佛是念头里有没有佛，你心中有没有佛。说是当下一念心里有佛，心上成相，想想念你的想，这个想有两种意思，一种是想象力的想，一种是想念力的想。想象力是什么？凭空没有这个东西，我想象出一个东西来，这是假的。你现在不是亿万富豪，你想象你账上存着亿万，假的，精神病，是不是？这个要凭想象力修炼，你是精神病患者，是人行邪道。如果用想念力，这个念念不忘的这个念力修炼，用对工具了。说是当下心，这个心有真心，有八十心。八十心大家都知道，你们都是老学佛的。八十心有前五识，眼耳鼻舌身识，前五识，识是识别的识，有第六意识，有第七莫那识，有第八阿赖耶识。第八阿赖耶识是个大仓库，把你今生所有的东西，这个你 DNA 纠缠波动，包括你的身口意所有的东西储存在阿赖耶识这个大仓库里。你过去世七世还有无始劫的所有的东西，身口意造作的都储存在阿赖耶识这个大仓库里，不丢。这就是刚好跟我们现代科学所说的能量守恒、物质不灭是一个道理的。你过去学的东西、储存的东西没有灭，你过去修炼的结果没有灭，所以是我们才能三大恶僧七劫去成佛。那么今天我们这一生是你的第几个大劫？如果是你们这一生用对功夫了，这就是你这个三大恶僧七劫的最后一劫，这就是最后一劫。什么意思？你该成佛了，你别放赖了，你已经经历了三大奥僧七劫了，你这是最后一劫，你还放赖？你说我还要再修一个三大奥僧七劫我才成佛，你说脑子有病？说是你记住，你不是断灭的，你不是此生才开始，所有的众生跟大家能够来学佛，想成佛，想往生，你这不是今生的事儿。你在无始劫里面，在阿赖耶识里面都有这个种子，但是这八十心呢，是不是你的真心？不是你的真心。这个是什么心呢？这个叫意识心，我们称之为识网，认识的识，识网，这都是你的知见，过去世的知见，今生的知见。这些是你的什么东西呢？这个是无名的本，谁说的？这个释迦牟尼说的，不是我说的。他叫知见立知，是为无名本。你们为什么无名不能大名？因为你们被自己生生世世的知见所束缚，已经有所执张了。最大的一个知见是什么？最大的知见，我是凡夫。你明白了？你中毒了，中毒很深。为什么？一跟别人说，哎呀，成佛啊，修行啊，念佛往生啊，哎呀，怎么可能？我是凡夫，你看你是不是中毒了？这是什么原因？无明本，知见立知。你以为我是人身，我是六道身，我就是一大凡夫 ？No， 侠满人身，难得，这可是个宝贝东西。你这个人体，这个壳，这个是个宝贝东西。说说我们现在很多念佛人念坏了，为什么？越念越有病，越念身体越糟，越念事业越不顺。你这是念佛还是念魔啊？你念错了，念错了。佛是大医王啊，你把阿弥陀佛念来，他来了吗？就像我刚才找我女儿，把他找到了吗？
对不对？你找在商场，你不找女儿，找母亲，母亲跑丢了，你把母亲找到了吧？找到了，跟母亲要什么，母亲就可以给你什么吧。阿弥陀佛是大医王，释迦牟尼是大医王，都是一方名的大医王。所以你把它念来，你身上怎么还有病？所以大家现在念佛念了几十年，这个问问自己，问问自己念的怎么样？那么怎么知道怎么样？很简单，身心清安，身体轻了没有？你走路是不是轻飘飘的？然后不沉重，沉重是堕落相，越到晚年越走不动路，这叫堕落相。什么意思啊？你这个身体发沉了。人家修行者身轻如燕，轻轻者上升为天，上天你都得轻。就像气球我们放上去它轻，放氢气里面，你放别的气它掉下来，是不是？身体轻了没有？轻快了没有？身上的病好了没？什么意思？阿弥陀佛是无量光啊，这无量光里面有没有垃圾啊？没有垃圾。你念了一辈子佛，念念是佛，这一天24小时念念是佛，你念了多少佛？念的佛，佛佛是光，那你体内有多少光？这个光进去了，这里面的黑子垃圾是不是被光都光化了？那你光化了，你为什么不变轻了呢？你的病不变好了呢？说我们壳身上这个躯壳就像这个瓶子，这个瓶子有病了，烂了个洞，是因为里面装了硫酸。大家知道硫酸腐蚀塑料，哎，它把这个瓶壁给你腐蚀了，烂了，烂了个洞。现在癌症、这个溃疡、各种慢性病，这都是因为里面有毒啊，你体内有毒啊。不是壳上有病了，不是肝有病了，不是躯壳有病了，不是脑子有病了，不是身四肢有病了，不是这个，是里面装的东西有毒啊。你用念佛法门，这个念念是佛，念念是无量光，这个光进去就把这些毒给光化了。这些毒光化了，就好像你把硫酸倒掉了，那你这个壳上面怎么还会有瘤子？怎么还会有慢性病啊？说是你念念没有念到佛来，没有念成光来，不相应，他力不得相应，你念错了呀。说是念佛越来越有病，念错了，念错了。真正念佛得力，自己要知道念佛会有清安，念的时候在光里面，那个法喜悦啊，无人无我，最后念而无念，一片大光明啊，安止在里面，这叫安住。安，清安的安是安住，你安住在哪里？这个时候没有贪，不会去贪人家的东西，没有嗔恨，对所有人没有恨，没有贪，没有嗔，这叫无分别。安住，安住。同时你在念佛的时候，因为是光，把里面的黑暗的这个颅脑腔、胸腔、下腹腔，黑暗的五脏六腑已经都光明了，那里面就会了了分明。这个儒家人家还说叫见起肺肝然，就是你的肝里面是怎么回事，你的肺里面是怎么回事。人之视己者如见起肺肝然，就是修行人你要看到自己的肝是亮的，自己的心是红的，肝是绿的，肾是紫的。你见不到自己这些东西，你就不可能去莲花池里转世投胎。我们要去极乐世界，你是去什么地方？去莲花池的。莲花池里面有什么东西？有五彩莲花的金色、金光，这个黄色黄光，白色这个白光，这个青色青光，红色红光，
紫色紫光，是不是？这紫光，这五彩光对应着红色红光，对着你的心脏；紫色紫光对着你的肾脏；绿色绿光对着你的肝脏；白色白光对着你的肺脏。啊，这个黄色黄光对着你的脾胃。你把五方佛的光都念到体内了，这个在功夫界叫转出五行和合四象。你们看阿弥陀经，这个阿弥陀经中讲到的上方佛、下方佛、前方佛、后方佛，它叫南方佛、北方佛、东方佛、西方佛，这是六合佛，念念都称赞阿弥陀佛的功德。阿弥陀佛实相是什么？无量光啊。什么意思？我们这个房子是个六合体，上面有佛占中央的光，下面有佛上下一合占中央的光，南北有佛和中央的光，这个东西有佛和中央的光，五方佛大放光明与这个六合体里面。六合在哪里？你心中。为什么阿弥陀佛在哪里？在你心中，是不是？你心中，你上下前后左右四方六方都汇合在中央，这就是七啊，这就是七，这就是先天数。然后就是大方光明，说你念佛要上方佛来赞叹一下你心中的阿弥陀佛，下方佛来赞叹一下你心中的阿弥陀佛，这个南方佛北方佛一对来赞叹，西方佛东方佛来赞叹，最后他们都回到你念心中的去了。心里有个六合体，你在里面法王成，你在里面念佛，那是因为即心是佛，即佛是心。说是大家刚才说八识不是你的心，阿赖耶识也不是你的心，那谁是你的心？这个我们在密法修炼的人知道，有一个第九阿摩罗识，就是在八识之外单独讲一个净无染的识，这个叫阿摩罗识，又叫真识，又叫真心。我以为我们大乘佛教里面没有，后来我的一个学生，他是这个佛教博士啊，他给我找来资料了，原来在这个大乘啊，大乘里面也讲阿摩罗识。阿摩罗识的概念最早出现在真谛三藏所翻译的四部论，决定藏论、十八空论、三无性论、转识论，后来在阿毗达摩居士师论中，真谛又翻译为无垢识，此后呢汉语佛典多将它称之为第九识。这对这一概念发挥最详尽的是《金刚三昧经》，这部经是华严宗、天台宗甚至禅宗的重要经典。法门无量誓愿学啊，老法师一致强调，你看他不是光教我们念佛，他这一辈子讲了多少经啊，《金刚经》他讲了。那个时候我在上大学，这个我特意跑到南京去求他那一部《金刚经》，带回来一个纸箱子，这么大一个纸箱子，满满一箱子《金刚经》讲义，用什么做的？录音带。我那个时候学是学他的录音带，没有这个视频啊，没有 DVD 啊，拿回去听，买个录音机听，听老和尚的讲经赞叹，发愿往生西方极乐。因为我这个第一次拜佛，我就是在兰州，中国兰州，我是在那读大学，我的第一个师父是禅宗师父，他这个让我去那边有个叫迥元寺，他说你去那儿拜阿弥陀佛啊，他是禅宗师父，他让我去拜阿弥陀佛，他说那个地方有个铜像很高，比我们这个楼还高，这个室内这个还高的一个大这个接引佛，就是阿弥陀佛的大铜像，大手往下一垂，手里捧着一个莲台，庄严站在那儿。我去要仰着看他拜，
那个时候还没接触阿弥陀经呢，因为我们不像你们，你们很有佛，你们这一出生就可以接触佛经。我们那个年代，这个70年代以前，佛经找不到的，牛鬼蛇神呐，都在图书馆里了，外面市场上买不到啊，不给你看了、啊。是不是没有接触阿弥陀经，也没有接触这些东西？我的第一个师父禅宗师父，他看我有点根基，他让我去拜，我去拜，那个印象很深刻啊！这往下一拜，哗，一道光冲下来，因为那是一尊很古的，我如果没记错的时候，应该是唐朝的一个古佛，古佛像啊，那历代大德都加持过，都开过光。这个大家拜佛不要去新佛殿，新佛殿现在很难找到真正开光的佛像。这个我那年去，这个我很多稀奇古怪的事儿，去内蒙古，当地官员来接我啊，那个时候我还有点小身份，然后去那个当地官员领我去一个密宗道场拜佛，我进去他一看，他说你不很虔诚的佛教徒，你为什么不拜？我说不是，这个佛像不是原来的佛像，因为那个寺院是1000多年前的老寺院。我说旧佛像跑哪去了？他说不知道。我说你别管了，我找，我一起找。他们把旧佛像搬下来了，放在这个黑甲骨拉的一个那个灰尘满地的一个空间，就等于当垃圾，又不好意思扔。放在那儿了，结果我到了那儿，哐就跪下来，梆梆梆叩头，说这个人神经病，佛在那个新弄的佛在那儿，他不拜，他怎么对着一堆垃圾拜？我说哎，你们造见，你们这个佛像没有开光成功，这开光古佛开的这个古代的这个开光成功的佛像，这个宝贝，你们怎么你弄新的在后面，把那个旧的倒放前面呢？我到五台山拜佛。我在他们一个新盖的佛殿，也是在那拜，一拜，砰，出来了，这个文殊菩萨出来了。这一看，哎，文殊菩萨怎么长得不跟这个佛像一样啊？你们知道这个，他们现在金碧辉煌的搞一个佛像。我说这个不是古殿，当时也是有官员陪我。我说这不是古殿，他说你怎么知道？我说我找这么一个佛啊，这是这么一个菩萨，文殊菩萨。我说我要找这么个样子，因为我第一次到五台山。然后这个他说哎呀，你这个是那个老店，现在很少有人去拜了，都来拜新店拜。然后你这个是在老店啊，我去那个老店一看，哎呀，赶紧下拜，这个就是这个成像，这个心上成像给你看。所以大家要知道，我们学净土宗的人，很多人啊忽略了老和尚说的一句话，什么念佛求感应啊，念佛是不是老和尚让你们求感应啊，感应道交啊，这什么叫感应啊？你要把佛念来是有感应的，感应在哪里啊？身作证心作证啊，你的身体上是唰有光照着你，然后有的人毛孔直竖啊，那心感应有法喜愉悦啊，不是你的思想，不是你的大脑，这是你的真心阿姆罗什显现出来的。说我们念佛念的什么？念佛去80，念真心，念至第9阿姆罗什。什么叫念佛啊？念这个在戒定慧里面叫定学，叫什么？叫什么他心，正什么他心。就是你念佛持名是为了念佛，念佛是为了念住自己的正什么他心，自己的真心阿姆罗什。他出来以后，这个叫法界体性智，啪，把你自己的这个阿赖耶识转成什么？转成大圆镜智，就像一个大镜子，是球形的，360度的，唰，天地万物都在你的妙明心中影现出来。法界记忆整体心，整体心有相，这是什么？这是楞严经中告诉我们的。这个释迦牟尼告诉阿难啊，他说
连一个草叶子，连一个小花，连一个小鸟都有形象，不是吗？怎么性一切心就没有形象了？如果性一切心没有形象，孰欲成佛啊？所以是性一切心的这个心叫真心，叫阿摩罗识，它有相，什么相？大圆净智，大圆净智入一轮圆月啊，是不是？那么心静常悬西天月，这就是你的净明心相体。净明心相体它出来以后，你就把自己的阿赖耶识转成了大圆净智，上通天下通地，周围四通八达，什么都明白。把第七莫那识执着于第八意识为自我的那个执着心转成了平等性质，没有贪爱没有嗔恨的平等性质。然后第六意识分别智，然后分别这个好分别那个坏的分别智转成什么了？转成妙观察智，见实相了，无分别安住中见实相了。因为你贪，你就用了自己的主观意识去贪爱，然后迷了。因为你嗔恨，你的主观意识嗔恨，然后你迷了。所以是我们没有贪爱，没有嗔恨，这就是什么？自己的真心作用的下，把第六的分别智，第六意识分别智转成了什么呢？转成了妙观察智。然后呢，前五识呢转成成所作智。我们后面有教大家这个本尊念佛法的，在升起次第里有本尊念佛法的。本尊念佛法你要用眼去摄一个佛像，这个观相念佛，摄一个佛像，闭着眼睛把佛像翻进去，放在自己的心中心，反复的观，反复的想，反复观，反复想，把那个像，就是不在想的时候，闭着眼睛，就在你的心中心里面，这叫观相成就。这是什么？这是用眼根，眼根眼识成所作了，眼能摄就成所作了，耳根能听声，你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都摄六根，耳根往内听，听入心中，不用耳听，用心听，不用眼看，用心看，这都是佛在经中教我们的，这叫都摄六根啊。这一都摄六根，不用耳朵听，普通人是耳朵听，这个修行者念佛成就者是心听，借耳朵一用，这个螺旋有窝的它可以收声音，借它一用，就像你晚上走夜路借手电筒一用，用完了不用，一关电门放那儿。这是都摄六根，这个把前五识变成了什么？成所作智，不看着一眼看着一心，不听着一耳听着一心，眼耳鼻舌身这五识都变成成所作智，成所作智，你才能够用这个来建起实相的庄严净土，你才能登地成菩萨。否则你只是用意念用八识来修炼，那个叫想象着成为亿万富豪，想象着成佛，一假一切假。说是我们持名是为了念佛，念佛是念自己的真心，说是真心里面有什么东西，说是一切法都是心造万法，所有的法都是心生万法，说是从你的真心里面生出万法。万法归为两大类，一种是什么？一种是心法，一种是色法。说是我们讲到心法色法的时候，我们才豁然明白阿弥陀佛的世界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只是你们心中的一个世界吧，
这是一个新法的世界吗？还是他有十报图，他有真正的一个极乐净土世界，就像我们现在有个地球，我们有这个人类居住的世界，那个地方有没有土？说是我们这个为了给大家讲这个这堂课的，我们找了相关的这个经典啊，相关的经典，这个经呢叫《佛说菩萨这个璎珞经》啊，《璎珞经》，那么帮助大家来对西方极乐世界有个正确的认知，就是真正有这么一个世界，就像现在地球，现在这个太空中真正飘着一个地球，这叫圣意有，圣意有。你不要再怀疑没有那么个世界，只是你心想出来这个世界，你想往生就去了，错了。你现在想着去因果，给我去看看，飞机都停飞了，你去。你现在一想，马上就在因果视线了，视线出你这个肉身来，你去，你都不行，你去个因果都不行，你去极乐世界，你想就去了，你不是骗自己啊？你不但骗自己，你还骗了你一众的一起念佛的大众。我们很多歪嘴和尚、歪嘴居士在下面乱解真实义，骗了一众大众，大家尊敬你，你不知道去找一个名师就叫指证自己，认证自己念的对不对，学的对不对，自己用自己的所知障去障碍一众大众，使我们今天十万人念佛只有一两个往生的，开什么大玩笑啊，这多丢人呐！你们去一个高中找一个老师学习，结果他教了100个学生，就一个上大学的，人家教100个，100个上大学的，你倒是把着这个老师还不放，你觉得这个人很厉害，跟我是亲戚，跟我是朋友，跟我是同学，跟我说你纯情嫉妒。楞严经告诉我的，也告诉你们，纯情嫉妒，因为是同学我跟他修，因为他长得好看我跟他修，因为是亲戚朋友我跟他修，因为他是大学教授我跟他修，纯情嫉妒，你用了情，你依了人没依法，你被他张了一辈子。说今天十万人念佛只有一两个成就，是依人没依法，这个问题相当严重。释迦牟尼在涅盘经中，他要涅盘前跟我们讲的特别清楚，四依法里面依法不依人。那么这些法师也好，这些大居士也好，他跟我们是什么关系？他不是我们的真正的本师，他是我们的教导师，也可以说教是我们的师兄，他比我们早学佛，所以说我们学佛人只有一个师父记住，你的师父叫本师释迦牟尼，其他人是什么？我们的师兄，尊敬老师兄，最老的师兄有文殊菩萨，文殊菩萨的师父是谁？释迦牟尼。你的师父是谁？释迦牟尼。那你们是什么关系？是师兄关系，师兄弟关系，那是老师兄，说他替佛在教化我们。观音菩萨，这个所有的这些微摩诘大居士，这都是我们老师兄，他即便转世再来他还是我们师兄，因为他的师父叫释迦牟尼，不是这个意思吗？那今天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法师，所有的居士在讲经说法的是我们什么人？师兄。你不要搞个人迷信崇拜，人的崇拜，说是所有的人教导我们是学释迦牟尼的东西，释迦牟尼教我们学的什么东西，说我说不能叫佛教，叫佛教，教了一个什么东西，就很简单，释迦牟尼因以大事因缘来到我们这个娑婆世界，就教我们一件事儿，什么事儿啊？我的妈呀，你是佛啊，就教你这么一个事儿，你是佛啊，你是如来啊，原来众生都有如来德相啊，皆堪称佛，不是这样的吗？你们是不是众生啊？
你们是众生，你们是什么人呢？你们是佛啊，怎么迷瞪到这个程度了？今天你们念了几十年佛，还不肯认可自己是佛啊？说老师，你看我长这个熊样，我怎么像佛？对呀，你现在是人呐，你现在是人呐，你这个实实在在的现在的报身不是佛身，实实在在是什么？是人身，是六道种啊。你们还贪恋做人，贪恋按照做人的方法在这个世间做事情，念佛用八十心在做，你是堕落，你不能成佛啊。你只有把自己的八十都记止了，止住了，使自己的第九真心阿摩罗识显现了，在法界体性智的作用下把八十转四智了，你就是佛啊。你是佛，你在这干什么？度众生啊。所以是你是带肉身的佛，叫带肉菩萨，叫法王身，里面有一个佛是法王，我以肉身承载着这个法王身，把躯壳变成法王身，不变成人身了。在即便法王身，用佛的身口意要求自己，从我的意念上升起的都是佛法，都是方便般若来度化众生，这是念头起，口中所说都是说八正道，说可以有西方极乐世界，然后念佛可以往生，传佛法，用自己的口做佛的口，身体行佛事，不是你们天天在家念佛，那叫行佛事啊，那叫自私自利。是念佛的目的是什么？身口意做佛事。那你的身要做佛事干什么？孩子上厕所不会擦屁股，去擦屁股去。妈妈老了走不动路，搀妈妈走一段路，活动活动筋骨去。佛法不坏世间法，这世间当你成佛了，当你心静了，当你有这个什么他的记止能力了，你会见实相，恒顺众生，众生需要做什么事，你去帮助众生做什么事。在帮众生做事的时候，心无贪念，没有贪爱，心无嗔恨，你就是当下一念真心，你就是佛在做事。不是让你们天天在家念佛，念佛的目的是干什么？心乱了啊！我出去，男人喜欢看美女，一看见美女心乱了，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再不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然后怎么样？佛号透于乱心，乱心不得不佛。这念着念着就不想美女了，也不看那美女了啊！对治法，持名的方法叫对治。对治的目的是为了见佛。你自己心清净了，你一念即是佛，你就是如来种。持名的目的是对治，记住，高声念佛，对治自己的心散乱。心贪爱，心嗔恨了，发现自己心嗔恨了，发现自己心贪爱了，马上对治。这个是什么？那么除了高声念，那么如果心散乱了，这个叫调举。调举是什么？要把自己的心放在肚子里，要往低，心要放低，放低了它容易什么？容易静止。什么我们叫把心，你放心吧，把心放在肚子里，哎，放肚子里，因为你现在心跑到脑袋里面，跑到眼睛去看美女了，所以你需要都市六根摄入心中，把心放在肚子里，沉到胸膈膜下面，到肚子里，肚子就是我们的胃，在胃里念，念着念着口水升起来，一吞虚火下降，然后不想美女了，清凉了。什么叫清净平等觉经？清是清凉，只有清凉你才能静下心来。心静了，天地悉皆归。你心不静了，天飞到天上去了，地沉降到地下去了，水火分离，天地分离，心浮气躁，
高血压、心脏病都来了。你真正静下来了，天下来了，回到你的这个心中心，地天地也回到你的心中心放光了。金木水火土，地水火风空，都回到心中心了，叫天地悉皆归嘛。但归到心中心了，那你就什么，用这个天地的净光明五彩光再造自己的身呢、啊、叫身作证啊，身心变化啊，是不是？大家要重视这个念佛，它是一个持名，是个对治法。那我如果念着念着自己心沉下去，要昏沉要睡觉了，怎么念？哦，高声念，高声念，高声念，提振自己的心，扬举自己的心。那么甚至这个后面我还准备因为我们这次这堂课是对净宗行人讲的啊，是希望大家给你们一些窍诀，念佛真正能够这一生成就往生的愿望。那么你们中间很多学生是我的密法学生，所以说我下一堂课要给你们做这个本尊阿弥陀修法啊，还有第三堂课是教观经十六观依报正报依报一起成就的十六观经修法，这要给你们连续三堂课。但是大部分这个只求往生极乐世界，也不求高品位的，听了今天这一堂课基本上就了当了，你按照一些窍诀去念去念，是不是？那么当你昏沉的时候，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把自己的顶门打开，啪一朵莲花升上去，自己坐端坐紫金莲，在头顶上方打开一个大莲花，自己的神识，也就是神识化身的神识身，坐在莲花上念，男的16岁之前的样子，女的14岁之前的样子，然后坐在上面念，这个时候你啪你就不昏沉了。为什么？你上举了，你都跑到体外去了。所以是大家有很多方法，那么持名的目的是检验自己的心是否真心没有被这个迷灯，我们叫一念觉一念佛，心是觉了觉了的，了了分明的，活泼有力的，没有贪爱，没有嗔恨，这个时候你就是佛，不要再去找佛了。一念清净一念佛，一念觉一念佛，一念迷一念众生。你心迷了，失去了了了分明，失去了活泼有力，失去了这个无贪爱无嗔恨，心动意摇了，这就迷灯了，你就变成众生了。如果贪的厉害，嗔的厉害，这就是恶鬼道地狱道的种子。我们修行人无非是四道门等着你，一道门呢就是圣道门，圣道门是寄身成就的，就是带肉成就的，这个是可以做到的，你念佛也是可以达到这个境地的。达到这个境地，你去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你是上品上升。我们有九品上中下三品，三品里面有上中下三升，这个叫九辈儿啊。所以是那么三品九辈儿，那么你如果此生通过念佛法门修到正定成圣了，乃至成菩萨了，你到极乐世界去做什么？做一生不住佛，最上的上品上升，去了立马花开见佛，不经中阴，直接就去极乐世界，不用任何人接，然后在那儿去干什么？马上花开见佛，悟无生，然后成就一生不出佛，跟阿弥陀佛，跟这个三大士这个观音大士，这个大势至菩萨顶个礼走了，去什么兜率陀天了，等着成佛了，一生不出佛。
这是是不是我们念佛要求什么？求高品位。我们对真正的念佛能往生者，不是能不能往生的问题，而是你念念，你花了这么大劲儿，念了这么几十年，你能不能求一个上品上生，或者上品三生，最低也得混个中品中生吧，中品三生吧，啊，你不要搞一个边地就完事了，边地这个还没跑到莲花池的，就在城外面，法王城的外面，那叫边地，也是可以往生，但是你不知道多少大劫才能进去花开见佛。大家要知道，用功在这儿用功，在这儿用功，在哪上用功？心上用功。这就是即心是佛，即佛是心。我们持名是为了看住自己这个心。那么你真正会了这个，好了，刚才老师实际把窍诀都告诉你。实际上今天科学家给了我们很多启示，这个世界的光怎么生成的，很简单的一个生成方法，阴阳碰撞，一个阴电子一个阳电子，啪一碰生成电火花，电火花就是光啊，物理界叫电火花，它不是光吗？一切的生命的基础都是电火花，都是这个光，叫生命光。那么这个生命光在我们佛法中叫什么呢？叫如来，所以它是诸佛之祖，所以叫如来佛祖。什么意思？所有的诸佛菩萨成就都是以这个材料成就的，都是以如来光化现成就的。大家要知道，那么这个东西今天科学家给它起了个名字，叫光量子。光量子，这个光量子在哪里呀？大家现在看，我能看得见，我们中间是透明的，这是个明体，这个明体里面充满了多少个光量子啊？不可数，无量，数不过来，因为它很小，头发梢的百万分之一，科学家把它定性了，头发梢的百万分之一，把头发梢分成百万份，其中一份是一个小光子，这是什么？这是如来，这是如来，尽虚空什么？变法界，无处不是。你身内有没有？身内也有，身内没有你是死的，肝脏里没有得肝癌死了。然后为什么？那个是我们人体的细胞，是组成所有脏腑的这个器官的基础。这个组成细胞的东西叫 DNA 密码，叫基因。基因中有个双链，叫碱基配对的双链。双链里面镶嵌着三种颗粒子，一种是黑的，一种是白的，一种是透明的。透明的叫光子，黑的叫黑子，白的叫白子。黑的叫恶业子，白的叫善业子，都不透明。所以说我们修行高层次一定要去染污，去什么染污？善的染污和恶的染污。这个所有的黑白子的外层，这个外层是染着一层东西的，里面就是透明的光子。就像我这个掉到水泥里，拿起来你看见不亮了，对不对？但是里面是金刚不坏的，它也是不能染污的。我这个掉在水泥里，我拿自来水一冲，是不是又还原它的本性了？所以说我们众生因自己无始劫的业力，或者是承子父母九族的业力，甚至更远祖先的业力，在 DNA 中带来，那么还有我们过去七世父母的业力和我们自己七辈子的业力，都通过 DNA 那么带到我们今生的心的外层，变成一层一层的像蜘蛛网的东西，罩住了我们的灵明本心，本心都是光明的，只不过外层染污着黑白。这就像蜘蛛网一样，上面有很多蚊子苍蝇被蜘蛛粘在上面了，对不对？原本的这个蜘蛛网是透明的，是没有东西，一旦有了黑渣，
有了苍蝇蚊子那就黑乎乎的很难看。说我们的蜘蛛网上有黑跟白染在上面就不透明。说是我们需要把这个染在外层的黑的洗干净，白的也洗干净，还原里面的金刚不坏的明体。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作为一个灵根善根，你的生命根原本就是这个明点儿诞生的。这就是你父母未生你前的本来面目，你原本是什么？原本是这样的一个灵明光子，万物都是借着他生的，他创造了万有，创造了万物。所以说我们原本就像你的手原本是干净的，如果弄脏了你会干什么？赶紧把它洗干净，一次洗不干净加上肥皂再洗，再把它洗干净，直到洗干净了你才舒服。哦，你原本是灵明光子，因为父和母的阴阳碰触的一点光形成了一个泡，把你这一点光子照在里面了，跟父母生成的一个那个光子合而为一，成为一个整体了。这个时候你原本是光子染了父和母的什么 DNA 了，那你的使命是干什么？洗干净它，不单把今生父母的给你的这个业力洗干净，你要把过去生生父母给你的以及他们九族的都要洗干净，还有过去七世父母的给你的你也要洗干净，还有自己做的自作自受的也要洗干净，直到还原它的透明性了你就成佛了。所以说我们的心中心在哪里，我们的真心在哪里，那么在密法里面提醒它是一个不死的明点，就是它是金刚不坏的嘛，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的，它是我们体内的化身，它在哪里？所以是无处不在，你每一个细胞核里都有它的分灵，因为没有它你不能生成新的细胞。但是最开始原始的那个点在哪里？在哪去找它？到处都是，进虚空变法界体内体外都是，我到哪去找它？这么大我没办法用，说是我在自己的身体的中央心中心中心里面去找它。那你的身体哪里是中央？说是从头到会阴量一个中线，从前到后量一个中线，从左到右连一个中线。这就是大家经常看到法器中的金刚杵，金刚杵中间的就是你那个灵明金刚明点。然后刚才说从头顶到会阴连一个中线，从前面身体你是鼓了的，从前面到后面连一个中线，从左到右连一个中线，然后最后这个点在哪里呢？这个点在你的胃后面一点，这个前七后三，这个前面大七分，后面离脊椎骨近三分，把十分分到在那点。这个窍有没有？在人体中找不到，它是先天窍，你人体是后天的。百会穴可以找得到，合谷穴可以找得到，此窍没有也。怎么样才能使这个窍显露出来？原本它是关着的，现在把它打开就成窍了，叫窍门嘛，窍门就是门呐、啊，门打开它就出来了，出来了里面才见到你自己的化身如来，你的不死不灭的那个真种，所以叫他法王城，也叫他西方极乐。你们的西方极乐世界在哪儿啊？极乐国土是要有土的，要有土的。我们人体肝属于这个
风在地水火风空里面它属风啊，这个肺属金啊，这个属于这个空大，地大呢是我们的肉体，但是真正的心地的地在哪里？你的脾胃，一个先天土，一个后天土，主运化，说土大在脾胃，所以说我们的极乐国土在哪？脾是阴土，脾是阳土，胃是阳土，脾是阴土，然后这个还有一个真土，阴阳是被染污的，还有一个真土在哪里？说是你的极乐即是真土，真土在你的中央一窍，中央一窍，凡人这一窍是不开的，修炼者要通过念佛法门，持名念佛，你持名的时候，你像老师现在声音这么美，对不对？你连个掌声没有算了。这个一个声音洪亮，然后人发出的声音，实际里面有五种音，叫宫商角徵羽，然后又叫什么？又叫金木水火土五音，就用现代的五音来叫哆来咪发嗦啊。那这个五音对着哪？对着五脏，五脏对着五脏就是心肝脾肾肺。五脏里面有阴有阳有真，大家很少提到五脏的真。五脏的真是什么？五脏的阳，我们拿心脏来说，是属红色的光，那么里面有染杂着绿或者白，那么这叫阴，它不纯了。如果是红不透明，这叫阳红啊，纯的红叫阳红。那么透明的红，透明的白，这是透明的红，透明的白，然后这个叫什么？这叫真红，又叫真火。我们的阳火是不透明纯红，阴火是红中染杂别的颜色啊，所以是大家要重视，是不是我们要用自己的五音，宫商角徵羽，心肝脾肾肺一一对应，产生阴，叫观音法门的阴。阴说用阴声来合什么？合五脏气，阴声相合。所以说你念阿弥陀佛或者哪摩阿弥陀佛的时候，你的里面有这种五种阴，通过五种阴震荡你的五脏六腑里面的细胞核，把里面染的黑白震掉震碎，然后分解超度出体，体外都是无量光。所以大家要从这个地方去理解，持名念佛，持名念佛，持名念佛，要不要一个音调念？不会一个音调念。为什么？你这个心肝脾肾肺不一定哪一脏有问题的，所以你为了对付那一脏，你的音会变调。是大家不要求一个音声，是适合自己的，觉得很舒服，觉得很好听，你就按照那个音声念。没有一个固定的音声，为什么？你的五脏跟我的五脏不一样。所以说我们要出声念，啊，不是光是默念。为什么？我们体内啊，五脏六腑里面，一天到晚里面都是什么臭气呀？臭气熏天，对不对？你们几天不洗澡，你看那个臭不臭身上啊，酸不灵劲儿的，臭气熏天，那哪来的？五脏里面的，细胞里面的。然后怎么排出来？是通过五种音调对应着五脏，你不用故意的知道，你自己的那个心他知道，有的时候要阳两度，有的低两拍，然后哎，他就在那调衡你的什么五脏，使五脏光变成青色青光透明光，黄色黄光透明光，这一透明以后，这在我们佛法上叫什么？五方佛光。大日如来生五方佛光，大日如来是镜像明体光，五颜色，然后生出五种透明色的
红色红光透明，白色白光透明，生成五方佛光。五方佛光到我们后天的世界来，染污成我们体内的地水火风空啊，然后造就我们的色身，造就我们的色身。所以从这个地方知道，我们要还原成自己的五方佛光，回到一真法界，回到极乐净土，成就高品位的莲台的成就，那你要通过持名的出生念佛，调整五脏六腑，释放体内的阴阳，还原成五脏净明光。这个时候你体内的莲花才是青色青光，红色红光啊。所以说我们莲花那这个西方极乐世界有什么七宝啊，莲池里面有八功德水啊，不单我们的五脏五德是五功德，还有天地人三才之德是八功德水。因为天地万物都要融合在你的这个莲花池里面，你的心间，你的心间就是极乐净土，你的心间是透明的，就是无量光佛国。说是我们通过持名，有出生念佛，有这个什么，有这个轻声念佛，有无声念佛啊，就是金刚默诵都可以。但是大家如果是真正的净宗行人，你一定在一天里面安排时间去什么出声念佛，出声念佛，出声念佛呢，大家不要跟着音乐念。我们做法会是为了统一场性，跟着音乐念。所以说我也发现我们这个课室经常闲着，以后给大家做个念佛堂啊，来这面念佛啊，你们可以来这念佛啊，因为在家里念佛还有人吵你，对不对啊？你如果来的人少，我们上面还有大佛堂，待会儿你们可以去参观啊。那有这个大雄宝殿啊，在那儿念，三五个人弄一个坐垫，自己念自己听，不要放音乐，一起念法会，一起念。待会儿我会领着你们念，用自己的音声念，不跟着我的音声念啊。那么用自己的音声念，那么这个是目的是什么？刚才说你的身要清安，学佛一定要身作证，就是你学成功了没有，学到窍诀了没有，学到了身没有病，绝对身没有病的，身要清啊，要清清啊，要里面放光，把黑的业力子善的东西着重的都释放出来了，这是清清啊。清了以后你的五脏都是清清的，里面都是光了，你就安呐，你没有贪呐，你没有嗔恨呐。嗔恨是你心里有炸药包，你的这个肝里面有这个炸药包，有那股气没放出来，所以你要骂人，你要嗔恨。所以说我们的喜怒哀乐悲恐惊归到实相上，就是你自己体内的五脏六腑气不顺，气不顺堵得慌，你就想发牢骚，然后自己的气浊了，你就贪，你就贪爱，你就不能清安。说是释迦牟尼告诉我们，要在于物也，我们念佛者大家要重视是体内物质的转变，自己这个身上作为一个气的载体，里面物质的转变，这样我们才能把自己的凡躯肉体身练成报身如来。你要成一生不出佛，莲花是九品上升啊，上品上升，那你就要在今生成就你的报身，否则你就不可能去成一生不出佛。我们长成这么一个躯壳，就像这个矿泉水瓶子，不修炼的人，我们就像这个水里，这个瓶子里装的是一瓶子水，我现在拿刀割破这个瓶子，把它裂开，就洒了一地，没法收拾，就是地水火风空五大分解了。
修炼者，那么如同我把这个矿泉水瓶子放到冰箱里冷冻，冻透了以后再拿出来，我裂变以后出来的是一滴水吗？还是一坨冰？是一坨晶莹透亮的体，不坏的金刚身，不是吧？说是修炼者，我们真正要获得的，你去极乐世界干什么呀？极乐世界好玩呐。我在我老家那个时候，这个就经常去帮一些老人家，遇到一个老太太，我说老婆婆你念啊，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你干什么去啊？那个时候我们还很穷啊，七八十年代的时候中国还很穷啊，农村没有肉吃啊。他说哎呀，我就颤那个猪头肉，你们听懂了没有？他馋猪头肉啊，这是家乡话，我就颤那个猪头肉，听说去了极乐世界天天可以吃啊，听懂了？听说我去了极乐世界，我天天可以吃猪头肉，所以我现在发愿往生极乐世界。这个歪嘴的居士、歪嘴的和尚太多了，这个世界为了勾搭人家去极乐世界，方便说法让人去吃猪头肉往生极乐世界，这个对不对啊？对不对啊？这个发心不正啊，因地发心不正，果还迂回啊，这是贪心啊。你这是念，让你念佛要没有贪爱，没有嗔恨，你才能去极乐世界啊。你这用贪心要去猪头吃猪头肉，去杀生，去极乐世界，这能去得了吗？这不害死这个老婆婆了吗？我就跟老婆婆讲，我说是不是啊，你天天念佛累不累？累啊。我说去了极乐世界很惨呐，要天天念佛啊，24小时念佛，你去那儿是去修炼，修炼最后是要成这个金刚报身。记住，你在这个世界修炼也是为了成这个报身如来，我们叫法报化三身成就。你去那个极乐世界修炼也最终是为了成就这个报身如来，你法报化三身成就了，你才终极完成了整个修炼的目的。不是去极乐世界逃避，不是那边去享福，这一定要知道。最后老太太说那俺不去了。什么意思？那他不要去了。我这一想坏事了。这老太太不要去极乐世界，这不我害的吗？那我就跟他讲人生是苦吧，引导他人生是苦，要离苦得乐，我们才去极乐世界啊，到那个时候是没有重苦的，你吃饭想什么就来了，吃完了也不用洗碗就没了，然后剩的时间都是念佛的。最后老太太说那好，那我还是要去啊，因为她一辈子也是个孤寡老太太，没儿没女，然后自己还是觉得人生挺苦的。说是我们念佛者要不要发出离心呢、啊、要不要发菩提心呢、啊，你去极乐世界你是去修炼，修炼是为了度罪苦众生啊，你怎么能不发菩提心就去了极乐世界呢？这个你怎么能没有出离心就去了极乐世界，贪着人间的享受我去极乐世界了？这都错的，这都是末法时期邪师说法如恒河沙中，无论是居士身，无论是法师身，邪师说法如恒河沙中，说是才导致我们十万人念佛只有一两个成就啊。发心不正，因地不正不纯，果还迂回啊，掺杂啊。所以大家要知道去极乐世界的目的是去修炼。好，你去极乐世界的目的是修炼，请问你们这些念佛人，你们现在每天修炼多长时间？怎么这么笨？你去那儿是要24小时天天修炼，叫心相续。你现在的心相续在哪？你要做亿万富豪，你要做这个总理，你要做什么人物，你要做歌星，要做什么？你心相续是在六道的轮回中选择，你怎么去极乐世界？说是你要真去极乐世界，你从现在开始心相续，
出离心、菩提心，每天二六时钟有时间就什么修炼。老师不行啊，我有孩子，我有家庭，我有老母要养，我人间的责任要尽。修炼在哪里修啊？这个我们这些居士神，咱们都不是出家人，在日常生活中修。修什么？修没有贪爱，没有嗔恨，修了了分明，修什么？心活活泼泼，活泼有力，充满着阳光，充满着积极的人生，给你身边的人带去幸福，带去快乐，恒顺众生。他不要修炼，你赞叹他，赞叹到有个时候，他这个人都是反思维的，因为人大部分不修炼或者修炼没有果的、没有成果的人，他体内都是阴的。你越让他修炼，他越不修炼，这种人你要反其道而行之，你不要劝他修炼，你不让他修炼。当你不让他修炼的时候，他非得要修炼啊，中计了。这叫方便法。是不是？你们是不是要见身边的人都劝人修炼？未必。真正找上你求窍诀，哎，这种机缘成熟，跟他讲修炼。那些不信佛的人，然后不想修炼的人，赞叹他，哎呀，你真有智慧啊，谁知道有没有那个极乐世界呢？对不对？你要顺着他说，你才能跟他做友伴，否则他不理你了，害怕了。你看现在很多这个人见人就让人修炼，让人念佛啊，然后见人就让人信什么宗教，然后人家怕怕你的，不理你了，不跟你交往了，你哪有机会度人家？什么叫恒顺众生？所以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念佛的目的是为了什么？念佛的目的是为了在现实生活中训练这个心，检讨这个心，醒察这个心，看心上有没有贪爱，看心上有没有嗔恨。我们很多学佛人嫌人家不念佛、不信佛教，嗔恨人家，骂人家，诅咒人家，你下地狱吧，你那个不修炼，你怎么样，你看你嗔恨了没有啊？然后你很喜欢念佛，不做家务，不做社会上的工作，你贪爱了没有？你执着了没有？我们是个人，有人的责任。既然老天安排你作为一个人在修佛法，那你此生有此生的义务和责任，这个要担当。你是人家的父亲，做个好父亲；你是个母亲，做个好母亲；是儿女，做个好儿女；是员工，做个好员工；是你是个老板，做个好老板，给大家带去幸福，带去快乐，让大家不要贪爱，不要嗔恨，心了了分明，心活活泼泼，然后积极向上，每天像一把火一样的，心里暖乎乎的，这就是你的净土，这就是你的极乐，这就是人间极乐。我们心净国土净，刚才说一心四土，我们四土是繁盛同居土、方便有余土、实报庄严土、常寂光土。实际上我们能够心放着光，无人无我，前念没有，后念不生的时候，你就在常寂光土里面，这就是当下即佛。你们都经历过这个，或者在睡眠已经睡过去了，然后但是还觉得自己这个在光明里面，也没觉得睡，也没觉得自己醒，这个时候叫眠光明定。每个人都经历，你睡眠都要经历这个过程。所以大家不是没有做过佛，是你天天在做佛，你自己不知道。说一念觉一念佛，大家要重视。那么什么是这个十报庄严土？是大家有时勇猛精进，要度众生，没有贪爱，没有嗔恨，
心了了分明，然后活泼有力，这个时候没有为自己，只是为众生离苦得乐，去度众生，这个时候你就活在十报庄严土里面，这是当下的你，就是菩萨。那么你现在知道有涅槃，有这个烦恼，这个有圣，有这个圣，有烦，是不是？你安置自己的清净明体心，没有烦恼，没有贪爱，没有嗔恨，了了分明，然后活泼有力，不昏沉，不掉举，这个时候你入在涅槃中，你没有出来，你就是在方便有余土里面。说是你一不小心又去贪爱，又去嗔恨，又去昏沉掉举了，这就是凡夫了。凡夫里面你心里面还有一个不死的金刚佛，不死的如来，所以是你这个时候退到凡圣什么同居土。所以它叫心净国土净。我们能不能当下延续自己的心相续在长寂光土里面？如果你能24小时做任何事情，心还在无量光中无染，那你就是长寂光土的圣者啊，你就成佛了呀。如果你能24小时都安置在度众生的愿力中，没有贪爱，没有分别，了了分明，积极活泼的去做，恒顺众生去做，那你这24小时你就是活着的菩萨啊。什么事都不管，孩子也不管，天塌下来也不管，然后你在长寂光里面不去度众生，那你就是阿罗汉果和辟支佛啊，你就是在方便有余土里面啊。所以很多阿罗汉他成就，他飞身入空到山林中去修炼，不再跟人间接触，他就在方便有余土啊。所以大家要知道，这个土是真实存在的，是由自己的心相续引动了十报土的成就，是真有土啊，真有土。所以大家要知道，我们要理解这四土，理解极乐世界是真有一个国土在。我们通过《璎珞经》来看一下，净首菩萨白佛言：“世尊，从初地至后一地，有国报神变两种化身，一发性身，二应化化身。为何色相？为何心相？”你看，心法、色法，这里所以说，大家要提到一切法，一定要重视，不是光是心法，不是光你的念头，还要重视色法。所有的诸佛菩萨的成就是实有成就，是色身成就，叫净色身。在方便有余土里真有身，在这个十报庄严土里面真有身，在长寂光土里面真有佛身，真有佛身。所以是这里面是要为何色相，为何心相。佛言：“佛子，出世间国者，出世间，出世间不是入世间，入世间是六道。我们刚才讲有圣道门啊，有解脱道门，有人天善门，有恶道门。这个我们这一生只有四道门等着你，所以我们选择念佛法门往生极乐世界是什么门？是什么门？恶道门吗？不是。但是有念佛入恶道的，用嗔恨心念佛，用贪爱心念佛，这都种的是恶道种的，贪嗔痴一慢地狱五条根呐、啊，财色名食睡地狱五条根呐、啊。你不要以为你念佛就没有堕恶道的可能啊，你用的心错了。然后所以是这个是什么恶道门，但是念佛法门本身是什么门，我们要把它归为一个类。念佛法门是不是声闻缘觉所修的解脱门？是不是？是不是？是还是不是？所以是你们白念佛啊。那么是不是人天善称的善道门？是不是？是。所以是你们念了佛还在六道里轮回，
下辈子还要轮回，因为你连门都不知道，你以为这是人天善门，那捉不做众善奉行就行了，你错了吗？还有个自净其意啊，对不对？自净其意，那就把所有的阴阳意念都要转成真意啊，不就自净了吗？无染了吗？不能有善的染，也不能有恶的染啊。说诸恶不作，众善奉行，自净其意，是诸佛教，是诸佛教，把那个字读成教，那就是必须自净其意啊。说是我们念佛法门不是求人天善果，记住，说不是人天善门，念佛法门是为了得声闻缘觉国吗？是得毗湿佛国阿罗汉国吗？不是。那你是什么门？圣道门。说是我们不能够只为出离而修念佛法门，出离是解脱门，就是有凡有圣，不再入这个世间垂手救众生了，这就是什么解脱门。但是念佛法门不是这个，念佛法门是我怕自己此生不能成就这个圣道门，不能成就解脱门，我不要再入六道轮回，我目的是成圣道门，成佛，成佛果，说是这是叫圣道门啊，圣道门。这个圣道门的解脱，这是我们每一个念佛法门者必须要知道。那你要在圣道门解脱，你必须发起两种心，一种是出离心，还要加菩提心，你必须行六度万行，行菩萨道，行菩提道。这是这刚才我讲的为什么让大家什么，就是要和乐家庭，和乐社会，这个在这个社会上此心净国土净，你自己净，你一家都是极乐世界。我们新加坡每一个人的心境，我们新加坡就是极乐世界，不是另外去找极乐世界。但是真有极乐世界，大家要知道，你要去到那个世界，你必须走从心中解脱。这个解脱道门它是从百会解脱的，叫顶圣衍生天。六道众生是从六道门解脱的，有人天道是从这个膻中解脱，天目解脱啊，这个喉轮这解脱，这是三善道，肚脐解脱，这个二阴解脱，会阴解脱，这是什么？这是入三恶道，这是恶道门。善道门在膻中往上啊，这是以胸膈膜为界限啊，然后这是三善道，下面是三恶道，恶道门。不修行的人大部分是从恶道门走的，只有修行的人，你要修一个人天善去，你还要行十善业道呢，还要持基本五戒呢，这个不去细讲。所以说大家要重视这个，我们要分清楚。所以说这里讲到的为何色相，为何心相，这是净手菩萨问这个释迦牟尼。释迦牟尼说，佛子啊，出世间国者，从出地至佛地各有二种法身啊，欲滴一滴法流水中，从实性生智故，实智为法身，法名自体极藏为身，一切众生善根感此实智法身故。这是什么？这叫智身。智身是心法成就的，凝聚起来的智身。那么第二个法身能现应无量法身，所谓一切界国土身，一切众生身，一切佛身，一切菩萨身，皆喜能现不可思议身国土依然。什么意思？就是这里面讲到的十报土，这讲的身，这两种身，一种是心智成就的身，心智成就的土。也就是说大家现在没有去西方极乐世界，
我们通过阿弥陀经、无量寿经、观无量寿经，在我们的心智上升起了西方极乐世界的一正庄严。这是什么？这是心智国土。你理解的阿弥陀佛是心智阿弥陀佛，在你的心上影现出来的，这个也很重要。那么第二个就是说，法身能现应无量法身，一切借国土身，就是我们现在的地球是我们的依报身，这也是身，依报身也是我们的身的一个组成部分。那么一切众生，大家看我们的这个地球上有蚂蚁，有这个花草，有各种动物，有人类啊。那么这是什么？这是一切众生身。这就是从十亿有上，大家要知道真有这个身，现在不要把它当成没有。我们叫中道行，就是中道不坏十亿有，不坏毕竟空。我们是在毕竟空中见十亿有，所以是如幻如梦，不执着，不贪爱，不嗔恨，不是把这些东西当成没有的去对待。很多念佛人说这些都没有，那你就入魔了，入魔了，你坏了中道，你坏了实相意，是不是？那么一切的佛的身呐、啊，一切菩萨身呐、啊，皆喜能现不可思议身，国土依然，什么意思？那么这里面的身是这样的能现的，国土也是能现的，真实有的国土，极乐世界真实有的国土。佛子土名一切贤居，一切贤圣所居之处，是故一切众生贤圣各自居国报之土。我们现在就是这个娑婆世界，就是我们的国报土，有没有？你们是不是脚踩在大地上？有没有？有，这叫圣意有。毕竟空不坏圣意有，佛法不坏世间法。我刚来你们新加坡的时候，接触了一个净宗行人，很积极，在道场里做义工啊。然后结果呢，他也求我帮忙，一个同修来说，是能不能让他孩子回家，孩子在美国读书不回来了。我就了解是什么因果，为什么孩子好好的不孝敬父母了。这个孩子拿着奖学金，从小就是这一对夫妇呢，为了念佛，为了到道场上做义工，然后不去做一个正经的人间事业，不好好上班。他说我不贪，我已经知道这些是虚幻的，说我们不贪，我们不贪。别人老板给别人2000块钱，给他500块，他说我们不贪。我说不是这么回事，你肯定有什么事，为什么老板给人家那么多钱，给你这么多钱？他说因为我们在做工的时候要念佛啊，这是我们念佛，我们的要注意自己不能太急，做流水线的生产线，人家这哗哗哗哗，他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而别人能做2000件，他只能做500件，老板只给他500块，我觉得挺公平的。佛法坏了世间法，所以是两个人没什么钱，房租不够交啊，孩子上学没有钱，还要靠政府接济。这孩子不容易呢，上了个大学去美国拿奖学金，政府送他去美国读书。读书呢，这一年春节回来，这个从美国要回来看爹娘啊，提前把电话打回来了，要看他们。结果老两口，这不是老了，他那个时候才40-50岁，孩子回来家里锁着门，两个跑佛堂念佛去了。孩子买着机票这么辛苦飞回来，为了看爹娘，跟爹娘过个春节。你是铁石心肠，冷血动物，然后把孩子满腔的热血给泼熄了，火焰给泼熄了。孩子一看这个样子，去佛堂就是想叫回来，不行，我们打佛七，然后不可以，
然后你自己看着办吧，去亲戚家里怎么样？孩子买了机票就回美国，再也不回来了。人呢？你是个人吗？你是人家的父母吗？你是儿女吗？你的老爹老娘春节是不是希望你看看他去啊？你的亲朋好友是不是要跟你见个面呢？唠叨唠叨家常啊？你做人的责任你不尽呢？最后我一听这个样子，我说我帮不了，神仙也帮不了你，你走火入魔了，家里一贫如洗，什么东西都没有，就这样还天天劝人念佛呢。结果跟他要念佛的人一看他这个样子，谁也不跟他念佛，躲着他，也没什么朋友。为什么？跟你念佛倒了霉了，一贫如洗。释迦牟尼在世的时候教了多少菩萨成就，都是大富长者啊！这个是你的福报，所以是念佛人可不可以少福德因缘得往生啊？善根你们没找到，丢了，结果你做菜油也不放，你的福报福德也丢了。念佛成佛往生极乐要有因缘，那是功德力。你的莲台升多高，做极品莲台往生，那是你的功德力，不可以少福德。德是功德，福是福报。因缘，因缘是你要度众生，你这一生没有成就，你去那儿要去度众生，你去那儿去修炼去成就去。但是你现在是个人，人的责任你没尽，你让当度的众生你不度，怎么能够去成佛啊？所以说我们很多学佛者学到精神失常，学到不理尘间事情，告诉大家拜托你们做错了，你们做错了，你现在是人，人成佛即成。释迦牟尼也不是一开始就成佛的，释迦牟尼也是生了他儿子啊，然后才出家修道才成佛的，也进了人道。为什么？他是独子，他要给父王留个孙子，进了人道了。所以大家要知道，释迦牟尼是一生不触佛，来到人世间都不坏人间的规矩。然后他后来成佛以后，他还回去自己的国家看自己的父亲啊，没有像现在一这个修炼六亲不认啊，你们都是大凡夫，看你们这帮子人都不知道处理，都不知道要往生极乐，你们这说我们为什么现在成佛的少啊？念佛念佛生念了不少，但是不成佛，这个原因呢、啊、你在坏佛的规矩啊，你不再修心，不单你自己憎恨这些不修炼者，你还让别人憎恨你。何大愿必有余愿，我们这个纠缠了这么多事，就是很多冤家在纠缠我们，使我们没有成圣。你今生你还漏下很多怨恨，不是真正的修炼。所以是若凡夫众生住五阴中，为正报之土，山林大地共有为依报之土。我们现在是人身呢、啊，用人的五蕴啊，所以是我们是正报。那么我们生活的你的住宅，你的国土啊啊，那么我们新加坡有点像极乐世界，因为没有山呢、啊，啊，只有一个180米的一个小山包啊，那么国土是平的呀、啊，啊，所以是大家在这儿要好好修往生极乐的净土法门啊，那么把这个世界变成这个娑婆世界变净土是有可能的。啊，大家好好去修。那么这是我们的依报土。那么初地圣人也有两种土，这刚才说我们这个凡夫众生也有两种土，一种是正报土，一种是依报土嘛。那么初地圣人亦有二土，一是实质土，前置住后置为土；二变化净慧精劫数量应现之土，乃至无垢地土亦如是。一切众生乃至无垢地尽非净土，住果报谷，为佛
具中道第一法性之土，是故我喜欲普光堂上广为一切众生说净土法门。这一段说什么意思呢？就是前面是说的身，身有心智身，有实报身，后面是土，土有心智土跟实报土。心智土你用心法蕴结的无蕴成就的啊，那么包括你的这个身和外面的依报世界，这是实报土啊，这是实报土。所以是，那么这里是说你到无垢地，什么叫无垢地？到了菩萨国，实报庄严土，那个叫没有尘垢的土，到无垢地。那么菩萨是不是佛国？不是，菩萨是到佛国的中间阶段，说是你从一地到无垢地，这都是报土啊，果报土。那么只有佛中去中道第一法性之土是什么？常寂光土。中道第一法性，中道第一法性就是无量光啊！啊，在无量光中，它有报身、有法身、有化身，所以是净土法门，是最终的净土是什么地方呢？是大家的心中心。这个学佛、念佛一定在心中念。我们今天念佛，为什么十万人只有一两个人成就？告诉大家，你用了什么念啊？用了脑袋念，没有用心念。念佛不入心，就没有念到佛啊。刚才说，你只喊阿弥陀佛持名，就像我喊宝荣宝荣，喊他的名字，不见宝荣啊。你光是念阿弥陀佛，念多少声多少遍，你念那个名字的目的是干什么呀？是佛来相应啊，佛答应你啊，哎，我在这儿啊。结果你念佛变成只念名字了，不念佛了，只口念名字了。你们来公司找张卜生，结果人家说你找谁？找张卜生。然后找谁？找张卜生。再找谁？找张卜生。你就使劲念他的名字吧，你没见到张卜生啊。你念着张卜生的名字是来找谁啊？找这个肥家伙，看见了没有？要找这个家伙。说你念佛是为了找谁啊？找佛。佛在哪里？佛在汝心头啊，不在大脑中，不在口念中啊。说是你念佛不如心，喊破喉咙也枉然啊。所以大家持名念佛，只是在那个名号上念，只是在张卜生张卜生那念，你不是要见张卜生啊，你念佛你要见到佛啊，佛要现前啊。这就叫他力相应，加上你的心又是佛，说是心佛不二，他力自力，然后成就自己的果地，成就念佛的成果啊。所以是你的净土，这个土刚才说是真土，是不是阴土？不是阳土，它是在脾胃后面，你有一个空窍，那个空窍呢叫心中心，心中心它是你的真土，只有土才能够建宫殿。所以我们在观经中看到，这个要第一关是日轮观。为什么要日轮观？你是大日如来化现的呀，不是为了外面的太阳好看呐，是要自己把太阳见自己内在的太阳。所以说观经中讲，所以说你要在看外面的日落太阳的时候，闭着眼睛要在自己的心中能观到那个日头下，这叫日轮观。观了以后要干什么？要观水大，观水大，然后水结冰为净琉璃地。这个水结冰以后啊，变成坚固的，这个光是水不行啊，你踩了掉下去为琉璃地，对不对？然后上面有金绳什么戒着啊，金绳戒着，那么黄金铺地啊，在这个阿弥陀经中讲到的黄金铺地，黄金是不是黄土的颜色？
金黄色的颜色，那就是真土。在自己的净土就是自己的真土，净是净琉璃，透明的，没有杂质，没有染污的，这就是极乐世界。在哪儿观？在你的心上观。说是是心力法门，是自己的心中净土。那么你在心中把净土世界建立起来，把阿弥陀佛找到，然后说是最后呢，你从这个心真正的这个刚才说解脱门是从头顶解脱，菩萨道佛道的解脱是从心中心解脱，是向内坍塌。什么意思？这是一个透明的光珠，你的自己的最后的明点，不死的金刚明点是这个心点，是一个点哦，见小月明是一个小点呢、啊。然后你把佛跟净土世界都念在这儿，然后这个中间有个孔，钻个孔透进去，就进去法界了，不是从这儿出去。从这儿出去呢，我们这个世界是这样的一个有界的世界。什么叫界呀？世界的界啊，就是有隔阂的世界。我们的这个身体外面有一层隔阂，地球外面有一层隔阂，说是那么你从我们的身外去找阿弥陀佛，你找不到啊。为什么？这儿给你隔住了，地球的场又给你隔住了，太阳系又有个场又隔住了，银河系又有一层障碍又隔住了，你找不到。所以你只有从哪里进去啊？从自己的心中心进去，坍塌碎裂，身场碎裂，地球场碎裂，银河系场碎裂，141年的场借着这个孔夸碎裂成无云蓝天色。然后为什么叫金佛紫金佛？是不是？哎，从那个地方你就进去法界了。所以是我们的法界是怎么组合的？我们经常叫十法界的体，叫法界明体。法界明体是空性明体。为什么是空性的？今天科学家说我手里拿的这个不是空性的，这是实有体。但是科学家证明光量子是里面是空的，不占空间的。说今天什么叫我们的本有的如来性呢？你可以理解这个，通过理解光量子它是不占空间中空的，又是实有的，叫空中妙有来理解。所以说我们的整个法界是由什么组合的？像这种透明的光珠的明点串成的海洋，叫如帝王珠。以前的帝王珠就是这种透明光珠，现代科学很简单，可以把它冶炼技术提升，我们可以随便得着这种透明光珠。以前天然透明无杂质的光珠只有帝王享受，所以它叫帝王珠。是不是一个一个帝王珠连接起来就是法界海？这是什么意思？就像我们看到这个水啊，大家看到这个水，这个水最小的单位是什么？氢二氧一，一个水分子。那么这一瓶里面有多少水分子？无量。那么这一瓶水，大家看到这一瓶水的时候，你看到水分子了吗？没有，你看到一个整瓶水。是不是这一整瓶水是一个水分子连接一个水分子又连接一个水分子，无缝连接形成的一瓶水，对不对？说我们的法界明体是怎么连接的？一个帝王珠，两个帝王珠，就是一个光子，两个光子，透明无量光连接出来的法界海，这就是法界明体。这个叫空性正见。我们学佛要不要学这个念佛？要不要念到空性正见？很容易念到。你念佛把佛念到心中心，念而无念，无量光明显现，叫净寂光通达，这是藕益大师用的一句话。然后你就当下见法界了，你就在法界里面，你就进去极乐世界了。这个时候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他的心中心是一个明点，你的心中心也是一个明点。说阿弥陀佛的心中心有没有自己的十报土？有没有自己的极乐净土？
有。那么你跟他是同一个心呢、啊、因为你也是个光子，他也是个光子，他心中显出来的自己的极乐世界的时候，你心中会不会显出来？会呀、啊、会呀、啊、是不是？那你是不是当下就跟极乐世界在一起了？说是进去诸佛心中心，你自己的心中心要进去以后，所有的极乐世界是在你的心中展现出来的，包括阿弥陀佛的世界，包括药师佛的世界。说是大家要重视，藕益大师在他的弥陀要解中特别强调啊，孙归元，这是藕益大师的原经啊，原论啊，孙归元无二而方便多门，然于一切方便之中求其至节至圆顿者，则莫若念佛求生净土。念佛不是口念，是当下心念啊，你欲至莫若念佛求生净土。又于一切念佛法门之中求其至简易至稳当者，则莫若信愿专持名号。专持名号，刚才说喊宝荣是为了把宝荣找到啊，你这个持名念佛是为了把佛找到啊，来跟你相应啊，他力。这个就是老和尚净空老法师讲到的念佛求感应啊，来了就有感应啊，不来没感应啊。啊，那么什么是归元？归元就是你的父母未生你前的本来面目，又叫原来面目，又叫原本如是，又叫法尔如是。你最开始你是一个什么？刚才说你就是一个无量光子的一个点呢、啊、这就是归元。那么念佛目的刚才我讲了，是要见佛啊，要求感应啊。所以是念佛，你要见到佛，佛来了以后是什么？记住，佛来了以后是什么？无量光。无量光是一种，刚才说是心佛，心上放出无量光，这是心佛。你还要见有相佛，就是十报身，就是他的报身。无量光是他的化身。如果见到佛的三十二相好，你是见到了佛的什么报身？八十随行好，所以是这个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念佛。那么最后目的是什么？目的不是为了念佛，佛来这就完事了，是借这个什么修炼自己的品位，往生品位。说是求什么上品上升啊，精进，也就是我们的六度万行，你要在这个地方配合念佛法门，不可以少善根，根你找到了是你的灵根，不可以少福德。是不是？福是哪里来的？福是你在服务大众的时候得到的福报。然后德是哪里来的？你超度众生，让他往生极乐，引导众生修炼往生极乐世界，得到的功德是德。就是大家这个，我们这个回头待会儿我会教大家怎么去用啊，怎么去用这个无量光，怎么去用阿弥陀佛。你找到他，你要让他产生大用，那就有功德，那就有福报。你如果是不用，你喊他来干什么？是不是？你找到他要干什么啊？所以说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目的啊！我们往生极乐世界，说五人现前一念心性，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说老师，你看藕益大师说不在中间，你又说在中间，是。不在内，不在外，也不在中间。因为我说凡夫没有也，哪里在中间？对不对？非过去，非现在，非未来，非青黄赤白，
长短方圆，非香非味非触非法，迷之了不可得而不可言其无。虽然了不可得，这里说你不可以说它没有，那么具造百千百见千如而不可言其有。所有的这个法界啊，有相世界的东西啊，都是他创造的，具造他创造的百界千如，但是你不可以说它有。为什么？你理解的有就不是那个东西，你把它具象化，它是什么就不是那个东西。说离一切缘律分别，缘是什么？这个缘律就是思考，你去分别这样这样才是，不是语言文字像。所以说大家现在被语言文字局限，不要被文字像所局限。而缘律分别语言文字非离此别有自性啊，你能分别是因为有它，有文字产生是因为有它啊。要指离一切相，即一切法，一切法是心法和色法，离故无相，即故无不相，离开没有相，即就所有的相都是啊，不得已抢名实相。这指的什么东西？指的你的心呐、啊，指的那个佛。实相之体，非寂非照，而复寂而又恒照，照而恒寂，照而寂，强明常寂光谱。因为它能够显出光来，虽然显出光来它是不动的，所以是它叫寂止的。寂而照，强明清净化身，又照寂强明化身，寂照强明报身。因为时间关系，我不完全展开给大家讲，我只是告诉你，待会儿我总结一下，偶一大师要告诉你什么东西。说又性得寂照明化身，修得寂照明报身，又修得照寂明受用身，修得寂照明应化身。寂照不二，身徒不二。性寂照不二，就是它本身是寂止如如不动的，同时又有照，没有说先有个寂才有照，或者先有照才有寂，它是不二的，是一体的。然后身土不二啊，就是你的这个抱土和抱身，这也是不二的。性修不二啊，你的如来性和修如来性修改，这也是不二的啊。因为你要能修改是要用那个性，不可以离开那个性去修改，没有它你修改不了，叫性修不二。真应不二，真就是如如不动的真如，应是应化不二，也就是你应化的时候真身就在里面，无非实相，实相无二，一无不二。是故举体作一作正，作法作报，作自作他，乃至能说所说，能度所度，能信所信，信能愿所愿，能持所持，能生所生，能赞所赞，无非实相正印之所印也。说这是什么？这是偶一大师在讲阿弥陀经的要解里面提到的，也就是你的心，你念了，你念佛念来的佛是这个，他有这样的本事。所以大家不要只是持名不念佛，你就没有真正懂得这些净宗大德大师们给我们留下的这个要解啊。所以说这个要解咱们净空老和尚在早年早就把它解了，大家可以上网搜净空法师讲阿弥陀这个要解，阿弥陀佛阿弥陀经要解，偶一大师的要解是我们净空老和尚讲的。说是大家要重视这个念佛啊，念佛。咱们来讲持名，细来讲持名。讲持名的时候，这个我现在让大家一起来念佛试试。有念珠的把念珠拿出来，没有念珠的你自己就啊自己调好自己的身体啊，头顶悬天，然后脚踏地，后背不要压着自己的这个椅子上面啊。
刚才说念佛的音调不要跟着老师念，自己念，我起个头大家一起练。两种念佛，一种是四字洪名，一种是六字洪名，都可以啊。那么你们都是包括网上的，大家都跟着念，我们出声念啊，出声念，出声念呢，你看看你们念的对不对。好，下面我们就起个头，我起个头啊，大家这个一起来念啊，你不要管别人，不要跟着我的声音念，我刚才强调了，一定是持名，持这个持名，名就是名号啊，持名名号。待会儿我们出声念啊，你这个要想高声都可以啊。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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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好，来，谁口中有口水的举个手啊，很少。你们刚才在念佛的时候在干什么啊？有人回答说什么？一阵阿弥陀佛，那就跟我喊宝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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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看见。我举个例子很详细，很形象，对不对？是不是？你如果是只是念这个名号，你念错了没有？念错了。你只持名没有什么念佛，念佛是不是？那么在哪里见佛？是不是你们现在刚才念佛有一个最大的问题，你们是用了什么念佛？用了什么念佛？用了大脑，用了八识中的大脑，你的意识，你的意识，你没用自己的真心。是不是你的真心在哪？是不是念佛一定要什么都摄什么六根？都摄六根摄在哪里？摄在哪里？真心到位，真心到位。怎么才能真心到位？你知不知道位在哪里？还有人不知道位在哪儿？这是太大的问题了。这自觉觉他，你这连自己的胃都不知道在哪，怎么告诉别人胃在哪？胃又叫中宫，是在胸膈膜下面，我们这个胸膈膜下面这一个中央这一片啊，都是胃啊，横着打在这个地方都是自己的胃。真心到胃，胃指的胃也是脾胃的胃，这是古人给我们传的心诀。说是都摄六根，摄到哪里？摄到胃里面。前期摄到胃，因为在胃后面有一个门会打开，才会进去那个我们的法王城，进去极乐世界啊。所以是，那么怎么样才能真心到位呢？大家跟着我做，口中没有口水的，你们有水可以喝一点啊，不要喝一大口，润唇而已啊，润一下自己的这个嘴唇。
口腔。好，下面呢，用舌头卷自己的这个上颚，舌顶上颚以后卷。卷到什么时间？口里有口水。没有口水，教你们个诀，叫得儿诀，就是那个舌头上去弹上牙翘，弹一下，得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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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口中有口水了，有了，吞，吞，有没有吞的时候要咕噔一声，要有咕噔声吞。来，再嚼，再没有得了了了了了了，让他来。你们口中不生口不生口水的，已经叫老树枯藤了。那个树老了，干枯了，那个藤已经干枯了，叫老树枯藤。说是这个是不是一个好消息？因为我们舌头上要有水，你才能活命。你看中文字是舌头有水，三点水才有。活命，你这个没有水就不活了，口干舌燥，离死不远了啊！要想活命，常有天河水啊，又叫这个甘露水啊，我们在佛法里叫甘露水啊。所以是再来嚼，咕噔吞的时候，两耳顺着那个咕噔声到位去，闭着眼睛，眼睛到位去啊，呼吸。鼻子吸口气，吸到胃里去，眼耳鼻舌身意都在胃里面，主要是那个咕噔声要有，因为你的耳根很重要，耳根不射进去，然后你其他的根就很难射，叫耳根圆通，圆通啊。好，然后现在眼睛看着胃，顺着中央的食道管穿过胸膈膜下去，耳朵听到胃，鼻子吸到胃，嘴唇轻闭，舌顶上颚好，心沉下去以后，我们再来念佛，你再来体验啊，来自己到胃里面去，耳朵听向胃里面，眼耳鼻舌身都在胃里面，意念心意都在胃里面，再来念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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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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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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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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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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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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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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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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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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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次谁嘴里有口水的举个手，我看一下。差不多都出来了，还有一些老树枯藤啊，你们自己要回去好好练。这个就是真心到位，然后心念，这就是念佛。好，你们刚才念佛，这个在脾胃这个系统里面，
有看到光的举个手我看一下。啊，又不多了啊，窍诀你没掌握，为什么？阿弥陀佛，啪，要放光，会了吗？阿弥陀佛，啪，放光，阿弥陀佛，啪，放光，明白了吗？不是不是，没有自己的眼睛，如果是眼睛看到你就错了，你就回到大脑去了，你在想光，是没有自己，自己佛的时候啪空掉了，空掉了是自己是透明的，感觉很舒服，没有身心的舒服，就是慢慢念念念念到没有自己，周围的同修没有，这个就是念而什么无念。你还有一个念头说我在念佛，就叫有念。念而无念不是不念，是念着没有念，叫舍念清净。舍念清净里面都是光，现在明白了吗？啊，来，我们再试啊，反正今天就是教你们窍诀嘛，啊，来试好吧？啊，然后要记住吞一个口水，这是窍诀。不行就吞两口，反正是你自己感觉自己恍恍惚惚了，但是不在大脑，不在那，待会儿呢也不是口念，是心中有一个声音出来冲动你的声带啊，说是自己安置在心中心这个脾胃这个地方啊，慢慢把那关空，不要真有一个脾胃。刚才说你不是非脾非胃啊，非青非黄啊，它没有颜色的，就是这个偶一大师都给我们讲了，说是那它就是个空的，是透明的，空的透明，就跟你看空气儿一样啊，什么都没有的，但是明的，不糊涂不昏沉啊。来，我们关进去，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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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知道自己念佛的举个手我看看，知道自己在念佛的举个手我看看。刚才你们都不知道自己在念佛，我就是这个，你刚才知道自己在念佛的举个手我看看啊，你们那些不知道自己念佛的睡着了。这个就持名的持字叫一心不乱，了了分明，我反复提到你的心相，一是一心不乱，了了分明，了了分明知道我在持名号，明白吗？然后活泼泼，没有念睡觉，这叫活泼泼。然后这个时候没有贪爱，没有嗔恨，心如如啊，如如的这种状态，这就是什么持，持名的持是这个，不是我念了多少声。为什么让大家配一个念珠用，就是你不要去计数，你千万不要去，我念了一声了，念了两声了，我现在念了三十声了啊，我现在念了二十一遍了，你这就是念宝容，你念二十一遍也没用，他没来，
你念一声他答应了他也就来了，不在数字上，千万记住。为什么要用念珠？念珠有个好处，就是心纪念一处，你的身体有时候不太容易定，说是用来持身的这个持人，就是你的念珠当当当掐的时候，你的身有事干，这是来持身的，持身的。因为我们修行，身定了，气定了，心才会定。身不定，在到处游走，你的心气就不定，心浮气躁嘛，气就不定，你心就浮，就定不下来。心定不下来，就不是正奢摩他，就不是圣者心，你就是凡夫心。啊，所以是持名的持，是一心不乱，是正奢摩他。在念阿弥陀佛的时候，你要验证自己心的明显分和无分别安住分，就是你有没有贪念升起。哎呀，我今天必须念一万遍，完了贪了。有没有说，哎呀，那个我老公他为什么整天我让他念佛不念佛，嗔了，嗔恨了。贪嗔一起，你的心分别了，你是凡夫心。贪嗔不起，你是圣者心。同时了了分明，没有昏沉，没有掉举，一句佛号连绵不断，心相续，那么显著有力。为什么佛啪放光，啪啪，是不是很有力？然后越念人越精神，口中口水也就哗啦哗啦升起，不用喝水啊，然后心很安定，这就是持名。在这持名的过程中，你的念是念住那个光，前期是念住那个光。那么后面怎么念成有相佛呢？这是窍诀，要用六字红念。阿弥陀佛是指的实相体，是无量光，因为阿弥陀佛翻译出来中文就是无量光嘛，对不对？那有相佛，我要皈依他，我要依靠他，所以我必须找个人靠着，找个人依着，叫归。归是归境，依是依靠。说我必须把那个有相的32相好、80随行好的佛念出来。这个时候要用点功夫，是用六字红名念佛。怎么念呢？在自己的心上中央观一个红色的透明光珠，透明的黄色的在中央，这就是真土黄色，念哪字，哪摩的哪字。左侧呢观一个透明是绿色的，念摩字。前面是红色的，念这个哪摩阿字。右侧呢是这个白色的，念一个阿弥字啊。后面这个在这个命门这个上方那一点，这个脊椎骨那儿，念一个什么呢？念一个陀字。最后佛字到中央的时候，莲花打开，啪，阿弥陀佛站在上面或者坐在上面，六字红名，每次念的时候，然后要见佛，见佛啊。我们试一下好不好啊？来，六字红名，南无阿弥陀佛，照样吞口水啊。你们都是干的差不多的人，第一要提醒你们吞口水。将来你慢慢修炼，随时把心放在肚子里，或者一直在肚子里，就叫哪且常在定中啊。你定在那个土上面，没土你在乘风飘扬，你不回到真心，不回到真土，你就是飞的，你的心是浮的，要么随着地水火风空的空，要么随着风啊。水都是流动的，只有地是坚牢的，是坚固的，是金刚的，金刚地。说从这个地方，每次念佛也好，修正也好，都要回到自己的心地法门，回到那个地上去。啊，眼往里看，吞口水，耳朵听，心意到了以后，自己的身体要空掉。
啊，不要有一个自己在那里面，就是自己安止在这个地方，这是心法的重要性，后面才有色法升起。好，内观啊，中央一个红色光珠透明，所有的都是透明，左侧胸腔内侧啊，不是胸腔内侧，下腹腔内侧有一个青色的光珠，前面红色的光珠，右面白色的光珠，后面紫色的光珠，中间佛，啪，莲花打开，阿弥陀佛在自己的心中显，它前面可以是拇指大小，后面可能逐渐长大都无所谓，因为你在空中，你的身体是空的，不在大小上，最后佛一现的时候自己没有，只有阿弥陀佛，不要说我在看佛啊，来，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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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注意呢，大家在念的时候可以睁眼念，但是你不熟的时候你闭着眼睛念，为的是什么？突破这个身对你的束缚和外境这些有相的东西对你的束缚。说是要见诸相非相，实见如来。那么这个第一，念阿弥陀佛要不见相，就是念见光啊。那么佛哪里来的？光中化佛无数也啊，说是
一尊佛是五方佛光聚合而成的，因为我们生活在地球，说我们离不开天地这个人和众生的五行材料来从心中化佛，叫化佛无数业。那么最后你念到什么程度了，如果你求修学到本尊升起次第，自己就是阿弥陀佛，你的每一个细胞每一个光点都有一个佛，那么你再看所有的这个众生都是佛啊，因为你进去众生的心中心了，你不见众生外在相了，这个时候才有平等性质升起来，你才真正大平等啊。所以是这个大家要重视念佛这个方法，刚才已经教给你们了，说是一个是阿弥陀佛的念佛法，一个是五会念佛法。什么叫五会？五会就是前后左右中，会合在一体。就像你蒸这个馒头，你要加蜂蜜加白糖加什么面粉加水加什么，调和成一个面坨坨，成一个面坨坨，然后你做成面包，它就是面包样子，做成馒头它就是馒头样子，拿去包饺子包包子都可以，是不是？那么它就这种光，它合之后可以化成刚才前面讲的众生身啊，众生当以什么身得度之，你就会化现什么身去度化之，是真有身，不是念头。说是刚才两种念佛法你都不可以上到大脑里面去念，如果你是想着念的在头里面嗡嗡嗡的，你们之前念佛大部分是嗡嗡嗡的在头里面念，念着念着口干舌燥了，为什么？心浮气躁，气沉丹田沉不下去，然后口干舌燥，念久了精神病失眠症高血压这个头晕脑胀三高都出来了，为什么？你在大脑里面。说说我们有个成语叫提心吊胆啊，是不是？那么你们现在不是提心吊胆，是把心都提到大脑上去了，念错了，你再用八识心再念。说是你要离开八识心，都摄六根，用心不用耳，用心不用眼，用心把六根都不用，都摄六根，反归自性，反流归中，所以是都归在这个中央心中。那么偶一大师他是告诉我们，没有外没有内没有中间，这是讲的这个实相。但是实相之用怎么用？是不是大进虚空变法界怎么用？没办法用，是不是？但是小了我可以用，我把它弄成一个小小小的，安置在一个明点里面，因为那么小的东西我就可以控制它，我就可以应用它。说是不能用大法性大法界，我可以拿入芥子之中不为小。释迦牟尼告诉我们，我们的灵根我们的善根这一点明光，如果放在芥子之中，芥子如须弥山那么大，说是拿入芥子之中不为小。所以说我们要把它见小月明，用其光复归其明，在小中用，小中用，小中用，我们用在任何地方都可以用，但是我们练的时候在心中用。什么意思？你们哪里不舒服啊？这个既然是佛光，它就能够把那个不舒服给化掉啊。就是我现在呢让你们体验怎么去用佛，刚才是怎么去找到佛，怎么化成佛，那么怎么用佛啊？很简单，因为我不知道你哪里不舒服，实际上你哪里不舒服那个地方，因为它无处不是嘛，当然就有佛。说是你把佛让过去了，
佛到那个地方，你体内的精气神就都到那个地方去了，体内的所有的护法，体外的护法也都到那个地方去了，哎，那你这个业障就会被清理，就是用其光复归其明，用佛光就可以把它度化。那么因为我不知道你哪不舒服，有可能腰不舒服，有可能头不舒服，有可能腿不舒服，有可能哪不舒服，好，那待会儿你进去心中心的时候，进去心中心的时候，用心那个地方射出一束光到你不舒服的地方，射完了以后，心不能有心，只有在念念在那个地方，念念是佛，然后体验，你大概念几声佛，那个不舒服就消失了，啊，这个叫用其光复归其明，然后这就是佛之用。那为什么我们真正念佛念成功的人是不会生病的，有病是可以治好的，因为佛法无边呐，佛力无边呐，你怎么不去用啊？啊，说是老师，我这也不知道，我到处疼，到处疼，你就选一个点，你别到处去，你现在还没到那个水平。真正你到那个水平，就佛光普照，无处不可以用了。啊，你真正现在还不知道怎么去用，我们可以体验在两个手心去感知，啊，就是我待会儿加一点力在你的手心上面，但是这个力是从内在出去的，不是从我外在给你，是我从你的心力中透出两束光，走手中央，然后到你的手心，啊，到你的手心，那么念佛体验佛之用，啊，念佛要能够会用，啊，那么还请大家回到自己的心中心去，啊，吞口水，注意你们有一些如果还不能放光的，加一个要诀，头顶百会打开，会阴打开，会阴在肛门前面，啊，把头顶向两扇门哗啦打开，地门会阴哗啦打开，让地光上来，天光上来，这个时候在心中很容易见光，啊，这是金刚杵的秘密，啊，这个将来再给大家讲，啊，你必须有天地悉皆归，啊，这个光才容易在心中心升起这个光。好，来，我们闭眼睛，啊，调呼吸，嘴唇轻闭，舌顶上颚，吞口水，头顶百会打开，会阴打开，劳宫打开，啊，涌泉打开，啊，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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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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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边念边观心中透出一束金黄的光，到左手心，到左手心以后再来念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
南无阿弥陀佛。好，这个光回去心中心，然后再来有一束光到右手心，把右手抬起来，体验右手心的变化。一道光射到右手心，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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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左手打开，左右手心，心中透出两束光到左右手心念佛，南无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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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两手心合掌，光回到心中心，通过腋下进去到心中心。好，所以你头疼啊，可以把阿弥陀佛 念到头里面去，左头疼到疼点念阿弥陀佛，右头疼你念右面，身上哪里不舒服你就在那个不舒服的点念阿弥陀佛放光，可以观有相阿弥陀佛和无量光佛身。那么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我们在念佛三昧中，念佛三昧是要提到念佛什么他，念佛毗婆舍那，念佛三摩婆提。什么意思？念佛什么他，就是念佛定，一心不乱。然后当一心不乱的时候，心入明镜，可以毗婆舍那观到法界实相和内外实相。然后到后面的三摩婆提，念佛三摩婆提是什么呢？就是作意得作意，哪里这个不舒服我让它舒服，放光驱赶那里的黑色的障碍，然后它就被驱赶了。这就叫念佛三昧。念佛除了定还有什么？圣观。除了圣观还有心造万法，就是作意得作意。说这个就是念佛三昧。那么最后要注意，到最高的时候念而无念，是念里面没有任何的念头，这个叫舍念清净。舍念清净就是只融在一片光中化自己，这个时候人能常清净，天地悉皆归啊。然后自己受用啊，受用这种无量光中的一个体验。今天时间关系呢，所以我只能教大家到自力念佛，
啊，自力念佛这个时间段，当然这里面靠信愿行。下一堂课呢，我们将在这个升起次第本尊，就是他力加持，就是现在你们是自力啊，自力念佛。然后下一堂课呢，如果是当然你们如果不想学，你就通过这个自力念佛会见到很多的书生。那么你要想学深入的，那这个到后面下一堂课是一个他力跟自力相应的一个升起次第的念佛法。大家要知道佛门是一个大海，大家不要有任何的所知障，世间法不能有所知障，学佛人要舍念清净，没有任何的障碍，叫法门无量誓愿学。所以说我们佛法呢，释迦牟尼一生讲了四部佛法，一部是什么佛法呢？就是事业部佛法，啊，一部是行部佛法，一部是这个啊升起次第佛法，一个是圆满成佛的佛法，这是四部佛法。那么今天我们基本上教的是事业部，也就是大家可以在家设佛堂来供佛拜佛，然后再来念佛啊，这个相应啊，那么这是基本上是自力啊，自力能不能求得他力的相应，那么这是看你的功夫怎么样，功夫到了纯熟自然会来相应啊，自然会来相应，因为你入心了它就会相应。那么最好呢就是继续往下深入修学这个十六观经啊，那么修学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的这些念佛法啊，念佛法。那到行部它是要在我们的心轮外层念佛的名号，六字洪名或者四字洪名，所以是我们当将来要往生的时候，我们的心中间的光透出的时候，在我们的外层紧包着心，因为你天天在念佛，天天在忆佛，说是你的心外层没有别的东西，只有阿弥陀佛，只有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叫咒轮，这个用心名这个持名念出的咒轮护住了你的心。所以当你将来死的时候，你心识透出的光往外一看，没有六道，只有什么，只有阿弥陀佛，只有南无阿弥陀佛。说这个时候你必定去往生。在法性光明中，之前的死有光明中，你一定会去往生的。所以是大家要重视，我们今天教的基本上是没有给大家讲事业部，是讲的行部，行部大家在心中念佛去体验体验。那么感兴趣的可以在这个参加下一次的灌顶，这就是有密续的东西在里面了。那么灌顶才会把你的百会打开，才有阿弥陀佛的外力灌入你的心中心啊。因为前期你们要粉碎自己的心，从那个中间钻个孔，你们还做不到，是只能从百会做外力的相应灌顶啊。所以是到时候看听工作人员的这个课程安排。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因为这个一不小心讲了三个小时了，我们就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莅临，谢谢。